水是孕育所有生命的源头，地球有约70%的面积被水覆盖。台湾在水资源工程、设备及水处理化学品技术已渐成熟，抢攻700亿美元商机。网管的功能有基地保水、创造生态平衡环境，植物、生物等地下生态环境改善，维持生态系成长。地下水之涵养有助于水资源永续经营。